奥林匹克森林公园桃花谷肯定是看桃花最好的地方，但人太多了，周末非常拥挤。公园虽然也给出了桃花的分布地图，但是不实用，不够清晰。奥林匹克森林公园还有哪些地方适合赏桃花打卡拍照？哪些地方人少好拍照，不走冤枉路啊？下面我就给您说说。3月下旬到4月上旬，您都可以来看桃花。先说公园的南园啊，注意我说的是南园。南园的南一门停车场，一进门就是桃花，往右边走，桥边也都是桃花。天气好的时候啊，景色不错。然后您沿大路前行，到奥林匹克森林公园南园休息区，这里众多小岛上有桃花，小桥流水桃花啊，适合打卡。第3处呢是在洼里湖游船码头附近，有湖水、小桥、桃花，适合的地方呢，我在地图上都做了标记，供您参考。注意，南园桃花整体不如北园，看桃花最好还是去北园。另外，南园的花期比北园晚。再说奥林匹克森林公园的北园啊，首先北园的东门周边全是桃花，挺好看的。很多人在东门的停车场直接打卡完就走了。进了东门，在卫生间后面电动游览车的东侧啊，还有一小片桃花。在公园北门的小卖部和卫生间旁啊，也有一小片桃花。嫌桃花谷远的话，可以在这里就近打卡拍照。距离北园南门不远处的商品部后面啊，有一片桃花还可以拍照，很漂亮。在观光车雨燕塔站旁边有一溜的迎春花。在公园北边雨燕塔内部专用地上停车场啊，周边也有一小片桃花，这里太偏了啊，基本没有游客。在北园南门去桃花谷的大道旁也有一片桃花，我去的时候啊，花只开了一部分，毕竟我要提前拍摄嘛。3月下旬到4月上旬肯定就会是盛花期了。充会员可咨询攻略，解锁会员专享。